谢谢树激烈的尖尾之争，台北市议员王世坚一早跨区来到新北三重，为挑战立委的彭佳云站台拉票。我跟他们有这样两代的交情，绝对没有所谓派系的考量，很感谢坚哥在第一场的这个可以帮我帮忙助选的活动，就特别有海上战将渡河而来。作为绿营的大票仓，民进党在三重初选陷入激战，不只有新人议员彭佳云、李雨点、李平出现，先前放弃不连任议员的李坤城同样积极备战。我们举荐委员，今晚不会当分享。政策上高喊前进国会，不让对手转美于前，李坤城也邀请到在地大哥李伟于天陪同设扫，并瞄准澄清原则向对手开炮。谢谢一线大哥对于这个诚信的支持，当选到现在4个多月，议会都还没有开会，那就要来参选立委。现在3府里面派系对决的感觉有升温吗？很激烈，
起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也不要忘记收看华视新闻杂志哦。